好山好水好味道，欢迎您继续跟我们一起记录台湾。接着要带大家品尝隐藏在巷内的手工美味了。这家店卖麻薯，不只是有传统口味，包括花生、红豆，而且还研发出水果馅料，像是草莓、芒果、奇异果等等，绵密而不甜不腻。其中搭配的麻薯很费工，不添加任何的防腐剂和色素，还有加工品，完全是按照古法制成。而靠着这份坚持，让老板娘唐艺珍从一天卖不出一颗麻薯，到现在平均一天可以卖出1000颗。香浓的红豆馅紧抱着新鲜草莓，它起来就还蛮好吃的，很顺口，不会腻啦。我觉得它比较 Q， 而且它放久了之后也不会变得很硬。绵密芋头遇见多汁凤梨，很 Q 对，不然就是很 Q 啊，外面就是很 Q， 然后它没有那种化学的那种你的粉的味道。就像玩水果盘，当季什么水果就能变出什么大福，芒果、奇异果、荔枝，通通都能包进马吉里。这个比较水，系啊，唔免切，我等下家己切就好。变出创意的马吉达人就是他，唐艺珍。大家都对我们很照顾。高龄金，上龄金，高哥，伊个那个好像那个电都用不完。对于麻吉的热情完全不需插电，这天他也带我们来到麻吉的出生地一探究竟。走进来就能听见米声，艺珍说麻吉要好吃，米就是关键。他特别找来台东小农配合种出优质糯米。一般的糯米来讲的话，它有分圆的跟长的，那长的它会比较伤肠胃，那这本身是圆的，嘿，价钱你有差吗？当然是圆的比较贵喽。米粒要圆头优等生，还得要因材施教。然后它就泡到它就是3到4小时泡米，好像会看天气来决定说它泡米的时间。泡好的米经机器磨成米浆，哦对啊，哦对，就是工作有时候就很像那个像那个什么木乃伊有没有，就这边，然后这边，然后就是腰，对，然后有时候就手啊。不用验伤证明，身上的膏药就是纯手工最佳铁证。因为制成非常费工费时，磨好的米浆还得放进特殊器具压出多余水分。哎，然后你们自己的？对，就自己。这个不是去外面买的，这是自己构思，然后就用这种，就是让它慢慢压。这样一来，比传统板凳沥干法省时间，也减少酸掉机会。不过还得等上1.5小时才能放进蒸笼。创业成本，创业资金差不多2000块吧，就是几个锅碗瓢盆啊，然后一个蒸笼，然后。就也没有搅拌机，就是直接就是用手去把它摔到它会 Q 这样子。草创时期双手就是搅拌机，有过那段辛酸过去，现在更不能忘记初衷。只是遵循古法制作，还要顾客吃的健康，每个步骤都在自找麻烦。那个竹子有没有？它都会有那种，就是它竹子的屑，然后先给它 Q 起来这样子。这就是为什么大家它都要煎，就是会变成说要用阿鲁米，因为它用阿鲁米，它就不用在这边就是去剪那个屑啊。对，又省时间。而且阿鲁米它其实阿鲁米对人体不好。
说的同时，你也蒸好了。不过完全不能停歇，还得跟时间赛跑呢。每天在重量训练。哦，对，所以这一份工作，说真的，我是算咸在路的那种诶，误入歧途。说走错路，其实有太多机会能走捷径，但义珍他偏偏要一步一脚印。速成的东西，说不碰就不碰。糯米粉它本身它就像面粉一样啊，我只要加个水，然后搅拌一下，然后和一和之后，我就可以直接上蒸笼了。完全不偷工减料，做出来的麻吉不会轻易断裂。拥有超强的延展性，很烫，真的很烫。麻吉 Q 弹绵密，里头的馅料更是不能马虎。一二三，只放糖搅拌，完全不添加一滴色素、防腐剂。如果这样做，反而还被顾客怀疑不是真正的芋头。一些消费者会觉得说，哎，你的芋头怎么是这个色？然后我就觉得，可是芋头就这个色，就是这个色，对。真正的好料还有红豆馅，选用屏东万丹的红豆炒制而成。馅要香浓好吃，需要耐心不停翻炒，一炒就是数小时，费工程度可是吓跑员工，完全找不到，没有，还是有人做几天，就是那种最快两个小时就毕业了，最快两个小时，跟你说我要上厕所，人就不见了。别说员工难以招架，义珍自己也是咬牙苦撑。六年前的他相当丰腴，几乎是现在的一倍。他开玩笑的说，天天练摩阿吉贡让他瘦身成功。没印象带来接手，对，他会以为那个是阿嬷还是阿姐啊，我给娜娜瓦修摩呀呢，其实是你本人，对，是你瘦了40几公斤，对，我应该要成真，那个工作人员应该是要说那个减肥训练班有没有减肥保证班？有薪水拿，还可以对，还可以瘦身，有没有？用尽心力做好的麻吉和馅料，才能拿到顾客面前。小心让好喝哈！美味麻吉尽管隐身在巷弄间，却不断有顾客上门。哎，先生小姐你好，试试看看。哎，你好，吃看麦。嘿，古早味的麻吉，真本真料的哦，嘿，试试看。不过能有今天，义珍历经戏剧人生，过去就像这样寄人篱下，在火锅店里摆起小摊卖麻吉，边赚边存，等了六年时间，终于有了第一间店。我在现场一片混乱，不时还有小火苗到处飞窜。万万没想到，开店前夕，一场无清火把他原本赖以为生的旧摊位全部烧光，焦黑一片。开幕的第一天，那前一天就烧掉了。对，前一天烧掉，然后隔天是这里开幕。老店被大火吞噬，断了后援。新开在巷弄内的小店没有知名度，连一颗马吉都卖不出去，眼看进退无路，只能勇敢向前。这个大哥吼，他看过我们最初创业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真的就一那个10分钟、20分钟一个人走过去，半个小时一个人走过去，对，那时候都看都没有人哦。没人啊，真的没人。很多部落客写他，心里就一直越来越。靠着真材实料，用心做出来的马吉，让小店的知名度慢慢打开。你看它就是 Q 的，因为你一定要冷啊，冷了它就会越冷越 Q， 有没有？就如果你今天是五蓝莓那种，哎，它没有这么好的延展性。对，它就是可能拉一下子它就断了。超 Q 麻吉包进超大草莓，
换吃法，包进绵密芋头，超甜凤梨。蛙吉在手掌中慢慢变成饱满大福，除了水果新滋味，当然少不了红豆蛙吉、芋头蛙吉，简单又朴实的传统美味。你有算过一天最高纪录卖过几个吗？这个商业机密。但是我透露一点点了，透露一点点哦，就几千颗有啊。对，发都手软了吧？就应该都是大雕哥的那一种。蛙吉包进唐一真对家人的思念，也包进对于食材的用心，还有健康美味的坚持。